前2天，2架美军 B-52轰炸机从关岛基地起飞，在台湾南边飞到离广东250公里的一个点，掉头画了圈回家了。来都来了，不坐坐，聊聊再走。好歹俺们台湾空管有时还能跟空 6K 搭搭话，赶赶寂寞。你们这么飞，不说广东空管没法联系你们，一直想跟你们合影的中国空军战斗机飞行员该多失望啊！作为一款服役期将达到95年的战略轰炸机，1955年正式装备，服役期延至2050年。B-52这个又老又大的家伙，应该对自己的颜值有点信心，看起来还是很帅的嘛。这货全名波音 B-52亚音速远程战略轰炸机。BOEING-B-52LONG-RANGESUBSONIC Jet Power at Strategic Bomber 由于声线可达同温层，其绰号同温层堡垒 Stratofortress。B-52起飞时配备的8个发动机喷出的黑烟极不环保，为人诟病。但这8个发动机是其最大航程，达到16000公里，作战半径7000公里，载弹30吨。可挂载30枚各式导弹。这张照片比较直观地显示了 B-52的体格，但是这么大的家伙也抵不住一只飞鸟啊。2016年5月，一架价值1亿多美元的最新型的 B-52H 因发动机吸入飞鸟，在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坠毁。正是因为这次事故，才使国内很多人开始了解 B-52。到1962年停止生产。美国总共生产了744架 B-52， 依据美俄战略武器条约，美军现有76架 B-52在役，其中部分常态部署于夏威夷和关岛。在2016年10月，当年5个月后，美国空军就赶紧翻新修复一架封存6年的 B-25H 战略轰炸机，使之重新服役，以补充因事故坠毁的这架轰炸机队的飞机空缺。其余的 B-52根据战略武器条约，现在在亚利桑那州戴维斯蒙山空军基地飞机坟场露天存放，以便卫星拍照核查。那架坠毁的 B-52，其残骸主要部件也要放置在那里，以便核查。作为战略轰炸机， B-52无与伦比的毁伤能力来自其巨大的体格和载弹量，但是其实际作战能力，美国空军自己心里还是有数的。无论是同样部署在关岛的 B-1B， 还是美军声称已淘汰，实际上仍然偶尔飞一飞的 F-117， 加上 B-52真打起来可能是美军轰炸机里生存能力最弱的那一个。无论是同样部署在关岛的 B-1B， 还是美军声称已淘汰，实际上仍然偶尔飞一飞的 F-117， 加上 B-52真打起来可能是美军轰炸机里生存能力最弱的那一个。这是 B-52与轰6的前视图比较，可见其体型差异巨大。由此带来最大的差异其实是作战半径差异，但这是一个见仁见智的问题。轰 6K 作战半径4000公里，比 B-52差了一些。轰 6K 去关岛那转，那有点勉为其难。但是射程达到1500到2500公里，轰 6K 挂载的常见10A 巡航导弹就表示，轰 6K 在中国近海就遂行有关打击毫无压力。那些因为美军的2架 B-52飞了这么一飞就小心脏砰砰跳，以为靠山来了的台独工作者，可以明确的告诉你，肯定有能飞到台湾上空扔炸弹的轰炸机，但肯定不是美国人的 B-52。2015年兰德报告了解一下，想在中国家门口管闲事太晚了。这话可是一名叫麦克奈特的美国海军退役少将说的。他在美军服役了32年。对有些美国人来说，虽然麦克奈特说现在到中国家门口的水域挑战已经太晚了，但是派2架 B-52出来远远的晃悠晃悠，这事还是可以干的，也就仅此而已。派老态龙钟的 B-52倒还很符合无可奈何花落去的情境呢。26日，也就是昨天，我空军多型歼击机、多型预警机、多型侦察机和轰 6K 战机
成体系开展海上方向实战化训练，其中轰 6K 等编队飞越宫古海峡和巴士海峡，实施了绕岛巡航训练。别说不给你们这2架 B-52面子，要不你们再来一趟，训练常有，你们这样的磨刀石可不常有。没看到俺们的战斗机飞行员已经望眼欲穿了。